滔天巨浪猛冲上岸，重击坚石，炸出浪花。花莲七星潭遭海葵侵袭，出现狂风骤雨。长浪一波波，海面波涛汹涌。太平洋公园海况凶险。走了，可以走。哇，天气啊！巨大帐篷整片被掀翻，惊悚场景出现在花莲火车站前。停车车辆、机车全遭支架重锤猛击。 泥流狂炸倾泻而下，伴随豪雨，一旁水沟遭泥水灌满，泥泞不堪。卓溪乡立山村部落山边涌现泥流河。鱼弹狂炸台23线，4.5公里处路树倒塌，远景冒雨清除。电锯声大作，玉里大桥北上路段路树残倒路中央，行车受阻，10几辆车风雨中动弹不得，风势超强劲，就连路灯也被吹倒，横躺路边。 铁皮重重坠地，围篱支离破碎，工人忙清除。玉里镇复兴街上一处民宅工地拉起封锁线，警示民众别靠近。站稳脚步，雨鞋踩进泥泞，就怕山区入夜风雨更加猛烈。就算待在家，同样危机四伏。中平村一早即撤村。小跑步撑伞，抱着行囊下山避难。平顶部落撤离12人。 远景忙背老妇人出家门，协助躲避风灾。卓溪乡古风村轮天下部落抢在中午前撤离住户。大渔村同样位在山区，危险程度也不低，跟着撤村。白茫茫一片，水基路面，玉里市场不见人影，摊商苦哈哈。我想做茶的去备想，台天没人要出来，我这是新鲜的，我备了的就是要做了，不做不行。台风还没到，已经对花莲造成影响，市区、山区都有传出灾情。玉里镇客城铁桥则是出现倒彩。 居住安全、民生都受影响，台铁大厅涌现退票人潮，因为花东铁路停驶。以前都停驶，再住一晚吧。干脆要退票就对了。对，退票。中午前台北间哈，只要是跨到台东的终点原本是台东的这一种列车也会全面停驶。旅客行程全遭打乱，无奈但为了安全起见，还是续留花莲1天，等风雨小了再移动。这刘吉角杨杰、李彩珊采访报道。